大家注意看！妈妈悄悄从口袋里掏出1万元钱，趁身旁丈夫不注意扔向身后的女儿。女儿看到后立刻含泪去捡，可这一幕正巧被继父看见。继父转向女儿把钱拿过来，女儿只能不情愿地把钱还了回去。继父接过钱，很不高兴地冲向妻子，用手指了指，气冲冲地转身回了屋，留下满心委屈的女儿和一脸无奈的妈妈。妈妈心里五味杂陈，跑过来连忙拉住女儿，立即从袜子里和口袋里翻出仅有的几百块私房钱，默默塞到女儿手里。妈妈说道：“我就这么多了，你先拿着用。”女儿望着妈妈，心里很难受，强忍着泪水，母女俩拥抱在一起。原来是女儿考上大学，却没钱交学费，父母早年离异，女儿从小跟着爷爷奶奶长大，她实在走投无路，只好跑来向妈妈求助。谁料继父回到屋里后，立即拉开手提包，取出厚厚的几万元现金，立马匆匆地冲出家门，快步追赶着母女俩，嘴里不停喊着：“女儿，你等一下！”只见继父快步走到她面前，将几万元现金递到孩子手中。这一刻，所有的误会都已烟消云散，女儿再也忍不住了。女儿感动得热泪盈眶，喊了一声“爸爸”，立即跪了下去。继父早已泪流满面，连忙上前将女儿扶起，紧紧拥入怀中。女儿在他怀里失声痛哭，随后又深深鞠了一躬。没有血缘，却胜似亲生。这位继父又沉默的付出，诠释了何为真情。这一幕太让人感动了。妈妈和继父的爱，像一束温暖的阳光，照耀着女儿前进。愿好人一生平安。